家好，我是王常输。今个具体卖猪啊，因为孩子马上开校了，开校得把消费价带够点。凑齐掉的，得买两车的。得买两车猪，待会下雨得买，我要上校你试呗。嗯，买两车猪，给孩子把消费凑齐。赶紧挣点那个本儿。好家伙，今个下雨，他能给你凑到消费不容易啊，哥。几个把货整上，这腾腾这几个这一车，一车还不够哩，还得再卖一车才能够哩。这卖给你凑个消费不容易啊，腾腾，你看这，冒雨全家堵一个落汤鸡还是？哎，堵个落汤鸡也是暖和的。这你可得好好孝敬。这接主你看这么大的，这给你凑个消费，你说这下雨才卖的，是呗？嗯。你把厂里这好条还里把这在门的十多年还害的，妈妈给把我溜上了。把他双落下来开吧，这会儿不来也开吧。我往这，你看这啥也不能使，走吧，走到碰到正吧，赶紧走吧，走两家人，都赶紧都走了。